大魔王，来玩看影子猜人呗。猜中有什么奖励吗？要是猜中，就亲你一下。不玩，没意思。开个玩笑，还当真了？第一题，这是谁？这个一看就是海绵宝宝啊。是蜘蛛侠。好，继续。这又是谁？派大星。答错了，是魔人布欧。这是碳基生物能想出来的题目宝贝。我画的有问题吗？画的很棒，请出下一题。这个又是谁呢？哆啦 A 梦。不对，是雪柔柔。这倒有合理啊。这是谁？我知道这个，加油的大妈。不对，是奥特曼。哈，这个呢？路飞。樱桃小丸子都不认识啊。哇，那这个呢？铁棒老子来了也是皮卡丘。是拿手机自拍的大魔王啦。全部答了。这都什么鬼啊？大魔王，你怕什么的？一起来玩啊。碰碰车的平均时速是10公里，这种速度下的撞击不疼不痒，但是假如在行驶的过程中使劲晃动身体，车子就能在瞬间产生巨大的加速，车速应该能达到100公里以上。嘿，这招叫人肉弹漆，让你见识一下真正的碰碰车吧，猎杀时刻。我就是碰碰车之王，接招！嘿，当你看女友和闺蜜的聊天记录时，我是电玩店的老板，靠调高打拳击的难度赚了不少。直到那一天，是满分呢。老板，你没难度啊？抱歉，没控制好力度。帅哥，要不要试一拳啊？奖品很丰厚哦。别搞什么！白毛、粉毛，还有这个光头，一定要小心带有这些特征的家伙。爷爷。我们玩那个吧。哎呀，打拳击呀、好像很好玩的样子嘛。光头、不好意思啊，机器坏了，玩不了。好可惜啊，小丸子。好险。哟，这儿有打拳击啊。小英，我们玩那个吧。小鬼头，这个安全。靓仔，要不要挑战打拳击呀？奖品很丰厚哟。看起来不错啊，要不要试试？这小孩玩的东西，我可不会让你哦。五天，来吧。你是不是买不起啊？十元一拳，超过100分就能给你的女友赢个大娃娃喽！你打这个还不跟玩似的？Go go go！ 你这个弱鸡，白健身了，回去就把你蛋白粉全打。不用啊，欢迎下次光临。嘿，傻瓜，我调高了难度，哪有那么容易打高分呢？是满分呢。小半只没难度啊。厉害呀！哎，小姑娘，你要不要也试试？我能用自己的拳套吗？可以呀、切，自带拳套还挺专业。抱歉，没控制好力度。老板，我们下次再来玩。永远都别来啦！可恶！帅哥，要不要试一拳？奖品很丰厚哦。你还搞什么？上上上，给我咬他们！哎呀！出去玩，没空，忙着呢。
嚣张什么呀？我还没认真呢。接好您的外卖，有没有人啊？谢了。什么态度？记得给个好评啊！回来了。我去，什么情况？就你了，看我炸翻全场！喂，您好，首额贷款了解一下。没空了解，烦死了。颤抖吧，沙子们！再给你最后一击。就不能让我好好玩个游戏吗？喂，我说了别扫我忙着的，听不懂吗？召唤天雷，漂亮。我叫老沙，
是一个经常收到差评的外卖员。不是因为我的服务不好，是因为我的长相。你好，您的外卖。给您搁门口了。您的外卖，保持微笑，保持微笑，嘿嘿。哎呦，别吃我，求求你了。已经有一条新的点评。别的不是外卖，谁不知薯片啊喂。没事吧，小姑娘？别叫叔叔，叫哥哥。话说，我的外卖怎么还没到啊？